20万公里的柴油双人拖，要做个大整备。启动时咚咚咚咚，熄火要蹦蹦蹦2声。启动，打车，起火。这个漏油漏的到处都是。这小垫子坏了没？没了。还就没装垫子。怪不得漏那个。然后螺丝少一个。还少个螺丝。这个螺丝一个紧了，一个没紧，少一个。哎呦，你看这里边脏了，这家伙，里边也脏，外边也脏，这是人最脏的了。这洗洗是不是得？你看这，我靠，这里边太脏了，哇，里外都脏，这洗下值了。这是这台车整备下来的东西：2根半轴、鸡爪垫、掌进气、平杆胶套、大轮、皮带，还有2条轮胎。再打到车听听声音，震动消失了，没有噪音了，非常安静啊，恢复新车95%没问题，熄火也没有噪音了，整备过机舱清洗的干干净净。